早上好，我是徐爸。早上好，我是唐子轩。今天是我参加大声朗读的第385天。今天是我参加大声朗读的第385天。好的，这一首我们之前读过一首短文，也是一首诗，《冬天的小种子》。冬天的小种子。冬天的小种子，冬天的小种子，是贪睡的小种子，是贪睡的小种子，还是爱做梦的小种子？还是爱做梦的小种子？小种子躺在深深的泥土里，小种子躺在深深的泥土里，它在呼呼的睡觉呢。它在呼呼的睡觉呢。他在甜甜的做梦，在甜甜的做梦，做一个个春天的梦。做一个个春天的小种子梦见暖暖的阳光，小种子梦见暖暖的阳光，小身子就动了动。小身子就动了动。那是小种子。那是小种子。在梦里亲吻阳光呢？梦在梦里亲吻阳光呢。对，第二段很好。第二段，梦见柔柔的春风，梦见柔柔的春风，小身子就摇了摇。小身子就摇了摇。那是小种子在梦里跳舞呢。那是小种子在梦里跳舞呢。梦见甜甜的春雨，梦见甜甜的春雨，小身子就晃了晃。小身子就晃了晃。那是小种子在梦里沐浴呢。那是小种子在春天，在梦里沐浴呢。梦见灿烂的星空，梦见灿烂的星空，小身子就抖了抖。小身子就抖了抖。那是小种子在梦里歌唱呢。那是小种子在梦里歌唱呢。好，非常好。来看下一首哦，还有第三段。梦着梦着，梦着梦着，小种子就侧了侧身。小种子就侧了侧身。那是小种子在悄悄等待呢。那是小种子在悄悄等待呢。那是小种子在默默倾听呢。那是小种子在默默倾听呢。等待一个甜甜的声音，等待一个甜甜的声音，把它唤醒。把它唤醒。那甜甜的声音会是谁呢？那甜甜的声音会是谁呢？嘿，当然就是嘿，当然就是，美丽可爱的春姑娘哟。就是美丽可爱的春姑娘哟。哎呀，好的，我们来看下一首。复习一下这首《小蝌蚪找走着妈找妈妈妈。》。池塘里有一群小蝌蚪，池塘里有一群小蝌蚪，大大的脑袋，大大的脑袋，黑灰色的身子，黑灰色的身子，甩着长长的尾巴，甩着长长的尾巴，快活的游来游去。快活的游来游去，小蝌蚪游啊游，小蝌蚪游啊游。过了几天，过了几天，长出了两条后腿。长出了两条后腿。他们看见鲤鱼妈妈，
他们看见鲤鱼妈妈在教小鲤鱼捕食，在教小鲤鱼捕食，就迎上去问，就迎上去问，鲤鱼阿姨，我们的妈妈在哪里？鲤鱼阿姨，我们的妈妈在哪里？鲤鱼妈妈说，鲤鱼妈妈说，你们的妈妈有四条腿，宽嘴巴。你的妈妈有四条腿，宽嘴巴。你们到那边去找吧。你们到那边去找吧。好，我们看第二段。小蝌蚪游啊游。小蝌蚪游啊游。过了几天，长出了两条前腿。过了几天，长出了两条前腿。他们看见一只乌龟。他们看见一只乌龟。摆动着四条腿。摆动着四条腿。在水里游。在水里游。连忙追上去。连忙追上去。叫着妈妈妈妈。叫着妈妈妈妈。乌龟笑着说，乌龟笑着说，我不是你们的妈妈，我不是你们的妈妈，你们的妈妈头顶上，你们的妈妈头顶上有两只大眼睛，有两只大眼睛，披着绿衣裳，披着绿衣裳，你们到那边去找吧。你们到那边去找吧。好，最后一段。小蝌蚪，小蝌蚪游啊游，游啊游。过了几天，过了几天，尾巴变短了，尾巴变短了。他们游到荷花旁边。他们游到荷花旁边，看见荷叶上蹲着一只大青蛙。看见荷叶上蹲着一只大青蛙，大大大大青蛙，披着碧绿的衣裳，披着碧绿的衣裳，露着雪白的肚皮，露着雪白的肚皮，鼓着一对大眼睛，鼓着一对大眼睛。行，小蝌蚪游过去，哎，三六继续读吧。小蝌蚪游过去，小蝌蚪游过去，叫着妈妈妈妈，小叫着妈妈妈妈。青蛙妈妈低头一看，妈，青蛙妈妈低头一看，笑着说，好孩子，笑着说，好孩子，你们已经长成青蛙了，你们已经长成青蛙了，快跳上来吧，快跳上来吧。他们后腿一蹬，他们后腿一蹬，向前一跳，向前一跳，蹦到了荷叶上，蹦到了荷叶上。不知什么时候，不知什么时候，小青蛙的尾巴已经不见了，小青蛙的尾巴已经不见了。他们跟着妈妈，他们跟着妈妈，天天去捉害虫，天天去捉害虫。好，这首复习了一遍，哎，这首也来复习一下吧，语文课本上的，对不对？雪地里的小画家，雪地里的小画家，下雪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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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雪地里来了一群小画家，雪地里面来了一群小画家。小鸡画竹叶，小鸡画竹叶，小狗画梅花，小狗画梅花，小鸭画枫叶，小鸭画枫叶，小马画月牙，小马画月牙，
不用颜料，不用笔。不用颜料，不用笔。几步就成一幅画。几步就成一幅画。青蛙为什么没参加？青蛙为什么没参加？它在洞里睡觉，睡觉了。睡着了。了。是的，在洞里睡着了，冬眠去了。好的，来到一首读过好多遍的啊，《游子吟》。游子吟，唐·孟郊。唐·孟郊。慈母手中线。慈母手中线。游子身上穿衣。临行密密缝。意恐迟迟归。谁言桃草桃心乎？报得三秋晖。对，三春晖。这首歌是确实是非常值得背诵的。来读一首小朋友的诗。紫色的天空。紫色的天空。谭小玉。谭小玉。九岁江西。为什么天空是紫色的？大概是太阳吃葡萄的时候随手一扔把自己绊倒了。哎，这个想象力很厉害，绊倒了就把自己所有的紫色的葡萄都给撒出来了。然后里面还有一些汁他没喝完，然后吃完，然后全都炸出来，然后就把天空染成紫色。我们最后的时间来读一首这首吧，《火车》。车。作者是来自土耳其的塔朗吉。塔朗吉，土耳其很有名的。对，然后翻译的也是一位很有名的诗人，叫余光中。余光中。去什么地方呢？去什么地方呢？这么晚了。这么晚了。美丽的火车。美丽的火车。孤独的火车。孤独的火车。凄苦是你汽笛的声音。凄苦是你汽笛的声音。令人记起了许多事情。令人记起了许多事情。为什么我不该挥舞手巾？为什么我不该挥舞手巾？乘客多少都跟我有亲。乘客多少都跟我有亲。去吧，但愿你一路平安。去吧，但愿你一路平安。桥都坚固。桥多坚固。隧道都光明。隧道都光明。好，很美的一首诗。今天我们就读到这儿。今天我和八人一起大声朗读，我觉得我超级开心。啊，我也很开心。因为今天我是理发了。哦，看到了。好，谢谢。